是不严谨，不对，是一个谣言。一个是实火，但是你要防备。正确的是胸膛指数的作用。做做手的体操吧。大家好，我叫粉碎，我是一只鸡，可以喊我粉碎鸡。我的任务是粉碎一切谣言。看看今天的谣言是什么？赶紧转发，应对雾霾有新招，主动咳嗽可以防雾霾。主动咳嗽可以清除雾霾，这个是妙论。那么咳嗽是由于我们的咳嗽感受器感受到各种刺激，通过传入神经到中枢，再通过传出神经到效应器，这个过程是不自主的。那么咳嗽的这个动作，它瞬间产生的压力可以达到50码，它可以通过咳嗽的这个动作，把炎性分泌物以及吸进去的粉尘清除出来。那么主动咳嗽的时候，它没有达到所有的肌肉一起参与，那么它达不到清除气道的粉尘的这种目的。大家好，欢迎收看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我是苏琴。本节目由肠道健康倡导者香丹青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顶级合作伙伴脂肪酸均衡的专利好油金龙鱼1:1:1赞助播出。天天乐淘淘，晚晚赢红包。您在收看我们节目同时，可以打开手机淘宝搜索12345，就有机会抽取最高9999元现金红包。同时，您还可以搜索湖北卫视，进入湖北卫视淘宝城，更多好货等你来抢，让我们一起快乐抢好货。大家好，我是关建海。当然，在收看节目的同时呢，也欢迎大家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微信、抖音、知乎，就有更多的养生干货分享给你了。那今天我们请到的专家呢，依旧是武汉儿童医院呼吸内科的主任王莹王主任，欢迎王主任。王主任你好。那上次王主任来跟我们聊到了是小儿发烧，这应该是小儿临床表现当中排行第1位的，但是很多家长就表示没听够，所以今天我们得来聊聊，除了发烧之外，排第2位。排第2，那必须是咳嗽了，是吧？小孩一咳嗽，你咳个3天5天的没好，你就担心的不要的。你说这个发烧吧，你用个退烧药，很快你就烧就退了，你心里就踏实了。但是你这咳嗽，它不是1天2天就能咳完的呀，它可能咳1周、2周，甚至更久还不好。你想，那家长多担心呢？咳嗽是我们临床上非常非常常见的一个症状，也是机体保护自己的一种反射。那我们来看一看我们做的一个题板。咳嗽是通过咳嗽的感受器感受到各种刺激，从我们的鼻子到我们的肺泡，以及我们的膈肌、内耳有一些。那么它感受到各种刺激，包括病毒、细菌，还包括雾霾。那么通过传入神经到中枢，再通过传出神经到效应器。那么效应器包括各种肌肉，这个时候声门紧闭，所有的肌肉一起收缩。这个时候产生的这个动作，我们叫咳嗽。对，既然您说到咳嗽，它是一种症状，还不能说它是一种病，是吧？那到底咳嗽咳多久了，我们就要引起足够重视，我们得去看医生了，不能再在家里这样耽搁着了。其实咳嗽我们在临床分急性咳嗽和慢性咳嗽。急性咳嗽是指就是咳嗽在2个星期之内。如果慢性咳嗽是超过4个礼拜，我们叫慢性咳嗽。急性咳嗽有急性咳嗽的原因。慢性咳嗽也有慢性咳嗽的原因，还是看它的伴随症状。所以今天呢，我们也总结了大家关于小儿咳嗽最关注的4个问题，要来好好请教一下我们王莹主任。我们还在咳，肺炎可是咳出来的。肺炎是咳出来的。我觉得这个问题的逻辑好像有问题吧？应该是肺炎，所以会导致咳嗽吧？怎么能是肺炎是咳嗽出来的呢？对，我们先讲过，
肺炎属于下呼吸道炎症的一种。那么肺炎是从哪儿来的？原则上是从上呼吸道逐渐到下呼吸道的。那就是说我们说的感冒是上呼吸道的炎症。一部分病人就痊愈了，一部分病人他往下蔓延，或者是往周围蔓延，引起中耳炎、扁桃体炎、支气管炎、肺炎。那么如果有肺炎，它就会有咳嗽的症状。所以说，到底咳多久了，我们就要引起足够重视，必须要到医院去瞧病了。其实我们还是强调它的伴随症状。我们临床上经常碰到这种病人，他咳的时间很长，2、3个月，但是你说他重吧，他也不是特别重；你说他轻吧，他也不是特别轻。所以这种病人就往往容易被忽略。实际上他在某一天他有功夫以后陪孩子来看病，这个时候我们再来检查，发现是肺炎。你比如说小孩要是咳嗽了，那他照样能跑能跳能出去玩，是不是咱也不用管他？我们还是强调他的伴随症状。如果他只是咳的也不是很厉害，我经常也有朋友打电话咨询我，他昨天晚上开始咳了，我觉得他精神还好，吃的也还好，有一点点流鼻涕，那这种情况我怎么办？那这个时候我们也是要他观察。暂时可以不用药。那我们来敲个重点，是否根据跟这个小儿发烧一样，也只需要观察他是否精神状态好与不好，来判断他到底有没有必要到医院去进行就医。如果精神状况很好，食欲也还可以，但是伴随有喘息，有哨子样的声音，夜间不能安静入睡，或者食欲减低，这个时候还是应该到医院来。那如果咳嗽伴有发烧，同时出现，时间稍微长一点，这个时候也要考虑肺炎的诊断。好，这个时候也是要到医院来。那如果说没有您所说的那些症状，但是咳嗽的时间持续很久，甚至把嗓子都咳哑了，是的，有这种情况啊？有。那这个我们难道也不需要持续关注吗？如果是咳嗽超过4个礼拜，我们叫慢性咳嗽。我们国家有儿童慢性咳嗽诊断治疗指南。我们需要按照我们的指南来规定的流程来进行诊断和鉴别诊断。这个时候我们就要考虑他是不是上气道咳嗽综合征，有没有一种哮喘，那种哮喘叫咳嗽变异性哮喘。那他只有咳嗽的症状，没有喘息的症状，那这个时候我们也要诊断。还有其他的一些情况，比如说感冒后的咳嗽，还有胃食管反流性咳嗽、药物引起的咳嗽、心因性咳嗽等等，这些都是原因。那么我们只要找到原因，就可以找到治疗的办法。我小的时候啊，这个比如说我咳嗽，或者说其他的小朋友咳嗽，家长说你就听他咳嗽的时候，到底这个咳嗽是在嗓子眼儿这儿，还是在这个胸腔这儿，这是可以判断这个不同的症状的。对的，对的，是吧？你比如说有些人咳嗽很清脆，没有声音，没有脱离带水；有些人咳嗽，你明显的觉得它里面有痰的声音在里面。那么有痰的声音在里面的这种咳嗽，很可能支气管炎和肺炎的机会相对来说会多一些。就像那个拉那个风箱一样，呼呼的那种就是咳嗽伴有喘息的这种病人，在我们儿童时期非常多见。对，为什么？因为儿童有自己的解剖生理的特点，儿童时期他的管腔相对来说比较小，他的黏膜很柔嫩，再加上缺乏支撑，这个时候稍微有一点点炎症，它的气道内径会缩小的，气道阻力这个时候就会增加，很容易出现喘息的症状。我们儿童时期在小年龄有一个叫毛细支气管炎，就是带有这种呜呜这种喘息，像这种哨子叫一样。那么大一点的，就是反复发作的，我们可能诊断支气管就是喘息性支气管炎；再大的，就是反复发作的这种病人，也许我们会诊断支气管哮喘。好的，那刚才我们知道了很多关于咳嗽的症状和原因。那我们接下来来看大家关心的下一个问题是什么？止咳药、化痰药，到底我该吃啥药？止咳药、化痰药，到底我该吃啥药？但是刚才王主任说了，这个咳嗽是一种自愈性疾病，是不是就应该不吃药啊？对呀，能够自愈不更好吗？
还是要根据他的临床症状来。比如说孩子刚开始起病，有一点咳嗽，有点流涕，其他的症状都没有，但是它影响到他夜间的睡眠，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用点感冒咳嗽药，就是我们说的针对感冒用的药。那么我们说的那种喘息已经有声音了，这个时候我们用的不是止咳药，是用的支气管扩张剂。那么扩张它的气道的痉挛，让里面的分泌物容易出来，用的是这种药。那么化痰的药，除非它的痰液非常粘稠，我们这个时候还是用化痰的药。但是支气管扩张剂里面它是有化痰的作用，止咳药在儿科是不太用的。我刚才听主任说到了一种药，就是感冒止咳药，是吧？对，感冒咳嗽药。感冒咳嗽药，我们知道有一种药。在这个药房里可以买到，但是很难买到。你必须要出示自己的身份证，证明你是为了给小儿治病才去买这种药。其实我们现在市面上的感冒咳嗽药，它里面的一个最主要的成分是盐酸麻黄碱或者是伪麻黄碱。这个药的成分主要是缓解鼻塞、流涕。因为它有缩血管的作用，缩血管作用以后，它的鼻塞流涕就可以明显的缓解，孩子就可以休息的好一些。另外还有一个成分就是扑尔敏，就是抗过敏的药，还有很多感冒药中间有退热的成分，就是我们说的对乙酰氨基酚。那么儿童的镇咳的药，我们现在国家允许的是右美沙芬，就是这些药，或者是祛痰的药在里面。那么我们的感冒咳嗽药中间多半有多成分，甚至最多的有7种成分在里面，就是很多成分在里面。所以我们的感冒咳嗽药不是一个单一成分的。这种药就是感冒咳嗽药，在你的感冒初期是可以用的。但是因为这些药都是非处方用药，1个星期没有效，你应该到医院来看一看。那这个药在使用上有什么禁忌或者是适应症吗？严格意义上没有太多的禁忌。比如说年龄有一定的限制啊，比如说呢？你比如说，其实扑尔敏在1岁以内的孩子是尽量不用，所以我们的很多感冒药中间，它只有2岁以上孩子的用量，他把所有的责任都交给医生啊，小于2岁的孩子，请遵医嘱。那这个剂量的选择是不是也是非常讲究的呀？我看剂量的选择是比较讲究，我们很多药物的使用是按孩子的公斤体重来计算它的量的。对，我们经常会看到，在这个药物上的说明书当中会提到一点，成人使用多少，小儿减半。减半，这个是怎么算出来的呢？减半是不对的，就是要看某些药，比如说你的退热药，它有一个说明，它上面几月龄到几月龄多少公斤的区间，你用多少，那大一点的孩子公斤体重是多少，你再用多少，是吧？我们是根据公斤体重来计算的。所以呢，也提醒正在收看节目的所有朋友们呢，别忘了打开手机淘宝搜索12345，就有机会抽取最高9999元的现金红包，还可以搜索湖北卫视，进入湖北卫视淘宝城，就有更多的。仔细观察，罪魁祸首就在家。罪魁祸首是在家里的，那是不是指这个咳嗽它也是有过敏源的？比如说小宠物。那么我们说的罪魁祸首是家里的过敏源，我们叫室内变异源，叫尘螨。尘螨。螨虫其实大家现在逐渐都认识到它是一个就是罪魁祸首。那么尘螨实际上是一种6只脚的小生物，它吃我们所有动物和人身上新陈代谢下来的体屑、头皮屑以及油脂，所以它就分布在每个人的头发里面、皮肤表面、内衣、床单、枕套上面都是，肉眼看不见，你看得见就是空调滤网上面的那层灰蛹，床下面扫出来，就是过几天你再打扫出来那种灰蛹，全部都是尘螨。这个东西如果过敏，家里是不能养宠物，不能铺席子，也不能铺地毯的。这个东西它对一般的化学消毒剂效果不是很好，但是它对60度以上的水温是不耐受的，所以床单、内衣、枕套洗干净以后要用开水烫，可以减少它的量。那么它最容易生长繁殖的季节就是21正负2、3度的时候，那就是一个是春天，一个是秋天。所以春秋2季对于过敏性
就是体质的这种孩子来说，他很容易产生咳嗽。因为尘螨你这次灭了，它还是会有的。我们自然界是一条生物链，你的体血和头皮屑你在不断的新陈代谢，你每天都会再产生新的皮屑和体屑，那么这个时候你就为尘螨提供了充足的营养，所以一次肯定是不够的。那就是不是得每个月都得除啊？你要经常去清洗、勤换床单，换完以后洗干净，用开水烫一烫。特别是对于那种过敏程度非常厉害的那种家长朋友们，像武汉市最热的天气39度、40度的时候，就把它冬天的电絮、盖絮用黑颜色的塑料袋装起来，放在太阳底下暴晒，晒过以后再在绳子上去晒，再用棍子去敲打，把上面的尘螨去除，准备冬天再来用。现在过敏性疾病非常多。对，像我们知道，平常过敏性疾病最容易出现，要么就是皮肤上面的，要么就是这个呼吸系统方面的，是吧？像这个好像呼吸系统方面容易出现的过敏症状特别多，包括像鼻炎啊，是吧？还有那种呼吸有些是过敏性哮喘，对，是吧？都是这个呼吸系统。为什么这里最容易出现这种情况？其实它在其他系统也有表现。你比如说尘螨过敏非常严重的这种小朋友，他经常会叫皮肤痒。他皮肤也出现划痕疹，你稍微动一下，它就一个划痕。也有一些小朋友眼睛经常是痒的，他老是去揉，他会有过敏性的、季节性的卡他性结膜炎。那么它表现在鼻子就可以出现鼻塞、流涕、喷嚏，有些小朋友一早上起来打很多喷嚏。另外，它如果出现在气道，就表现为喘息、咳嗽。这个鼻炎也会引发咳嗽。鼻炎和哮喘是同一个气道不同部位相同的疾病，所以有过敏性鼻炎的孩子出现哮喘的机会是比没有过敏性鼻炎孩子出现哮喘的机会要大得多。我身边很多的朋友，特别是就是家长特别担心自己的孩子，因为他们的小孩竟然不约而同的这么小的年纪就有过敏性鼻炎。在您那里瞧病的过敏性鼻炎的小儿患者应该不在少数。对，因为我们是看慢咳，还有咳嗽、喘息的病人，因为这些基本上都是过敏的。如果是咳嗽超过1个月，还是要看一看耳鼻咽喉科，看是不是过敏性鼻炎引起来的。那我们家里自己的话，作为家长应该怎么样做更有效的能够避免这种过敏源呢？你比如说你在武汉市，比如说你开始要用空调的时候，空调要彻底的清洗。你冬天用空调之前你要清洗，夏天用空调之前你要彻底的清洗。另外就是勤换床单，再就是对于这种过敏比较严重的小朋友，他的枕头用个2、3年，大家现在经济环境比较好，就可以丢掉了，再换一个新的。对。是不是枕头是最容易藏螨虫的地方啊？因为头上尘螨是最多的，你有毛发。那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枕套得经常清洗，经常清洗，对啊，尤其是小朋友。对，好的。那刚才了解了关于这个咳嗽的一些这个基础知识之后啊，我们来看一下大家的最后一个问题是什么？越咳嗽越想吃，怎么破？越咳嗽越想吃，我觉得这个应该不是指的吃饭吧，而是指的某种特殊的食物吧。我觉得小时候妈妈们给我们在咳嗽的时候给的最多的就是什么冰糖雪梨啊，就是这样的一些这个饮品，或者是这样的一些补品，来让我们度过这样一个咳嗽难关。这个是对的吗？是有用的吗？有一定的作用啊，但是不能根本上起到作用。哦，为什么呢？大多数咳嗽、肺炎的这种病人，他食欲是差的。他在疾病的极期是一个负担平衡，就是他只有消耗，没有积累。但是他疾病过后，他就有一个正氮平衡。他自己机体会代谢，会把他生病期间损失补回来。那这个时候他出现正氮平衡，食欲这个时候就打开了，就喜欢吃了。所以家长朋友在疾病恢复期的时候，应该好好利用这段时期，把他的损失
帮忙补回来。哎，我发现这个咳嗽的时候吧，就有的时候特别爱吃点带甜味儿的，比如说刚才说的冰糖雪梨，然后蜂蜜水，然后包括之前我们经常喝的那个什么胖大海，但是加点冰糖，对，都会说这个适当的喝点甜的会对这个嗓子是有帮助的。就是过敏性鼻炎的，特别是慢性咳嗽的这种病人，我们主张他不吃太甜太咸的食物。为什么呢？太甜太咸的食物，它对气道是有那种腌的那种作用，就跟我们腌肉一样的，所以它容易刺激他咳嗽。所以这种情况下，我们是让他不要受凉，不要受热，不要感冒，回避香烟的刺激，回避一些刺激性气味的刺激，还包括不吃太甜和太咸的饮食。蜂蜜水也不行吗？你要喝可以，稍微淡一点，淡一点。但是按照您所说的，就是在咳嗽期间是不能大量的饮用或者是食用一些比较甜的东西。对。那为什么我们在某些药物止咳糖浆当中会有甜的糖浆呢？如果它太咸、味道太苦了以后，小朋友他进不去啊。他还是这个适当的还是会给他里面添加一些赋形剂，让小朋友更容易接受一些。现在的药品已经尽量在考虑儿童的这个口味，但是确实是有些药是不太容易进去的。所以真的非常感谢今天王主任的分享啊！因为这个咳嗽不光是大人会遇到，尤其是小朋友也是真的是非常常见的一个症状。但是今天我们通过王主任的这个分享，我会发现其实咳嗽也是我们自身机体的一种免疫机制，大家也别看得那么严重。但是如果要是伴随有一些其他症状的话，比如说发烧、喘息、精神不好、吃不好、睡不好，对，如果伴随刚才王主任说的这以上症状的话，咱们该上医院找大夫还是要找大夫。所以非常感谢今天王老师。意大利面的原料啊，我们有意面、圣女果、芹菜、芝士、胡萝卜、牛肉末、番茄酱和洋葱啊，咱们来一个一个的处理这些食材。首先呢是煮意面啊，我跟大家说过，这个意大利面呢煮的时间会稍微长一点，取决于品牌，它上面一般会写明到底要煮多少分钟啊。煮意面呢跟咱们中国的面条不一样啊，一定要注意在汤里面一定要放几勺盐啊，这样意面才煮得更软一些。这会儿呢煮面的时间，咱们来处理这些食材，芹菜啊切一点点。好，芹菜切一点点啊，调个味道就行了。正宗的意面呢是会放一些欧芹来做一个香料。胡萝卜啊，咱们还是一样，小的胡萝卜丁。好，芹菜、胡萝卜处理完之后啊，咱们来处理这个蔬菜的主角洋葱。这个洋葱啊是以切的时候伤心出名啊。其实大家在家的时候呢，可以试着水切，打开水龙头里的水，把刀蘸湿，这样洋葱切起来啊可能没有那么辣眼睛。还好有经验啊！如果没有经验的话，一边切洋葱，就要一边想起伤心的往事了。好，洋葱也切好了。到这儿呢，咱们的准备工作就差不多了啊。这个时候咱们打开火，热一下锅，倒入一点，1瓶就可以搞定8种营养的金龙鱼1比1比1。好，咱们把牛肉倒进去炒一下牛肉。把这个牛肉小火啊，快速的炒开它，炒散。炒散牛肉之后呢，咱们赶紧加入洋葱、胡萝卜。好，这个时候呢，放入芹菜，倒入番茄酱，进一步把咱们这个意面的这个料炒匀啊。好，咱们对个切几个圣女果啊。好，下锅跟着一起翻炒。好，马上就要出锅了，我们再给自己的面里面加入一点 cheese， 加入一点芝士片啊。不过这芝士片里面本身也含有盐味啊。
咱们加一点点胡椒啊。好的，这会儿咱们这个料啊就炒好了，盛出锅。掐着时间一算啊，咱们这个意面差不多这会儿也煮好了。哎，咱们把这个面捞起来，放到盘子里。好，那这样的话呢，一道非常简单好做的牛肉酱意面就做好了。你是不是学会了呢？今天咱们的节目就到这儿，咱们下期再见，拜拜。本节目由肠道健康倡导者香丹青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顶级合作伙伴脂肪酸均衡的专利好油兼龙鱼1:1:1赞助播出。天天乐淘淘，晚晚赢红包。您在收看我们节目同时，可以打开手机淘宝，搜索12345，就有机会抽取最高9999元现金红包。同时，你还可以搜索湖北卫视，进入湖北卫视淘宝城，更多好货等你来抢，让我们一起快乐抢好货。当然，在收看节目的同时呢，也欢迎大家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微信、抖音、知乎，就有更多的养生干货在等你来拿了。那感谢收看今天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我们明天再见。